樱桃小丸子最爱的卡美罗，你们吃过吗？脆脆的，好好吃。糖和水，这么多应该够了吧？已经开了呢。放这儿凉着。小丸子，帮奶奶数到30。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。好，我要开始了。哦。好厉害啊！这是什么？做好了，来，脆脆的好。喜欢我请关注我吧。